没有，位置在这里。各部会啊。就要一些啊，来，就要啊。啊，让他们党团的。不打架。那个部会的首长哦，先留在这里啦。有必要的时候，楼下有电视嘛，有必要再请他们上来。啊，那不那个党团的幕僚没有地方坐哦。会那个，哎啦，拜托一下啦。就啦，拍摄我的所在的卡，哎，当我那气候哦，党团学生可以容纳3000人哦，再请各位都上来。好，来，谢谢啊，永明兄已经到了哈，我们就进行今天的党团协商啊。那么今天的党团的协商有两个议题，第一个议题就是啊，大概每一个党团都有提案啊，要请啊行政院赖院长啊至本院来进行能源政策的专案报告了啊，这个大概。各党团都有共识。那么第二个议题是盐商资通安全管理法草案这一个案子了啊。那我们就从第一个案子先来了啊。那第一个案子跟各部会比较没有关系，这是党团之间的协商，我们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就把它完成啊。那么啊，我们现在针对第一个案子啊。要邀请赖院长啊，至本院进行能源政策的专案报告啊，并被执行这一个案子，我们请各党团表示意见。我们是不是先请啊民进党还是怎么样？好，来，本案缘由哈是3月30号，好，国民党占领发言台，好，那天刚好我去。高院开和马英九的官司告马英九的辩论庭，所以不在立法院。但是呢，我知道国民党和我们民党的党团的干部有做一个结论，就是在5月10号以前请院长就能源政策做专案报告。假如各位认为有需要的话，当然我们就来处理哈。那赖院长也就要面对这个问题。那第一个，都没有意见要请他来的话，那院长也就来了哈。那5月10号以前，本来上礼拜有稍微提醒，讨论一下时间，本来是5月11号，后来5月11号又超过5月10号，那对立法院似乎有所不敬，那就5月4号，然后就定这个日期哈。不知道各党团有什么其他意见？
我们现在请国民党党团表示意见啊。院长，有没有可能因为最近深澳的议题哦，相关的争议，包括朝野党派，包括民进党委员也觉得有一些部分委员也觉得有问题。那我觉得能源政策其实马上进入夏天哦，如果院长能够尽速的、尽早的来做一些说明哦，把所有委员相关的一些疑义，包括今年夏天用电的问题哦，大家尽速的去厘清，那也听听看院长的意见。我觉得及早一点，其实我们是比较期待的啦，后续也能够让国人一些相关的质疑有机会让我们有机会问清楚。如果可以5月4号的话，我们就5月4号。好 ，OK， 好，来，请，好、哦，来，请。是，那这里初步拿出来的时间呢、啊，只有5个小时了、啊。是，既然而且能源的政策的问题牵涉非常非常的广。那到底2025会合加严到底有没有可行性？因为外界质疑很多了。那执行时间只有5个小时，既然院长愿意来面对这个问题，也愿意来报告这个问题，我希望啊，既然来了就一整天。谢谢。好，我跟政委报告，5个小时就是一整天了。不一定哦，否则不然，对不对？可以延到7点8点，你的意思是这样子啊？好，来，我们请那个，好来，李伟，这个愿意来立法院做能源报告，这是好事情了哈。不过我刚刚看这个开会事由的这个啊，有民进党团、国民党团、时代力量、亲民党也有。刚才我有提到各党团都有这样的提议，我刚才已经补充了啊。时间点的话，如果因为那时候是5月10号前嘛，如果赖院长觉得5月4号他要这个时间点他在准备的够的话，其实也可以的。毕竟要让他准备够了以后，到了立法院问得出的东西，他报告出的东西，这才是重点的。所以如果赖院长觉得5月4号亲民党这边没有特别的意见，那在我们希望的就是说，在这个整个的过程里面，能够院长赖院长这边能够答的针对这个报告的内容能够完整的话是最重要的哦，好不好？好，那所以时间点我们没有特别的意见。好，这个因为。亲民党也有提案呐、啊，所以刚才特别讲到4个党团啊、哦，都有共同提议，包括时代力量是最早发函过来的啊、哦，再来就国民党跟民进党，然后时代力量也有提案，都有啊、哦，所以4个党团都有这个共识了哈、哦。来，请那个，谢谢院长哈。那我想时间是要排5月上旬哪一天，我觉得我们没有特别意见了哈，只不过是希望说3月的时候，有回音哈，我先门关着嘛，这边有问题、啊，这边，我还边床睡下楼了，不要不要说，我还想说，哎、欸，这喜欢回音哈，好，那个，因为主要是核二厂2号机出事嘛哈，那大概3月。那我们到现在其实还没有看到完整的调查报告。好，那我们也希望说，是不是完整调查报告先出来，然后院长来报告，书面的资料也能不能不要前一天才，常常是前一天才拿到，好，所以我们这边也比较难准备，好，所以调查报告是不是能先出来，院长的书面资料也能不能提前？那如果党团或委员这边对一些内容有一些问题，希望能跟行政部门调一些资料哈，也不要拒绝哈，因为核厂二号机的事，我们其实也想要去问一些，那可是其实资料都拒绝哈，我觉得这样子也没办法达到这个院长来报告，然后大家关心这个政策的这个重点了哈，所以希望书面资料你们提早，然后调查报告你们也先出来哈，尤其是核厂二号机这一块啊。那第二个是说，时间是不是就像大家都同意的嘛？哈，因为院长难得来，我们是能一整天。那我们这边是争取说，像我们跟亲民党这个
时间是不是可以有一个小时？好，因为零点半个小时实在是太少了哈。那两大党其实可以两个小时，然后我们两个小党各一个小时，好，这样子会不会比较完整？好，这个大概一个建议。好，我们这样子啦啊。这个行政院的书面资料，院长要报告的书面资料啊，刚好行政院副秘书长在这啊，能否提前送到立法院来？不要当天呐、啊，好、啊，大概提前几天，你们至少前一天要到吧？不要前一天呐、啊，再早一点呐、啊，大概没关系，大概几天之前，大家比较没有争议啦。你们提前个四五天啊，好、啊，这个我有办法啊。你现在五月四号是要做人员政治报告，他会有各部会资料嘛？一般惯例，上行政院来做施政报告，什么时候提供就知道什么提供，不可能是当天的嘛，至少最前一天一定要会到嘛。你说四五天，他还有也只要前天要更新，哎，前天至少照惯例怎么样就怎么样了。院长照惯例啦，那还有没关系，对，那还有第二个部分是在于一直强调的这个核二号机的这个报告，现在原厂的专家已经来过，那后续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报告，那事实上我们要等台电跟等原能会做一个最好最周延的一个来向国人说明嘛，所以我觉得还是要给予充裕的时间啦。好了，这样子的，前两天啦，不要前一天啦，好，好不好？好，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那大家不是讲这个党团协商是、啊、能够提早两天、三天，对啦，对啦，最少什么时候？所以这个照惯例，大家到最后就会有争议的。我照惯例，所谓惯例有一天、有两天、有三天呐、啊，啊，到照哪一个惯例？所以我们讲好早两天就早两天，大家有一个默契嘛。好、哦，惯例有蛮多的啊，到底要照哪一个惯例？啊，这个五月二号差一天，我相信行政院赖院长啊、哦，这个没有什么意义啦。从这个没有，跟那这里抬杠啦。立完所有惯例嘛，这行为，行政院长到立完做报告，什么时候他预算书要来，这个都有惯例吧？哎，当铁证的铁证，哎，现在说一定要两天、三天、四天前，这个就是上班你头一天跟干嘛来？然后提早就这样提。这个。也有惯例是当天早上再补来的啦，那、啊、所以我们不要照惯例啦，我们有啦，我们在补资料都有啦，哈，我们不要照惯例，就是前两天啦，好不好？尊重一下主席的裁示，然后我们党团之间大家和谐，这样最好了，好，好不好？这个东西没有什么和谐不和谐的问题嘛，这哪有什么和谐、啊？早点送来，让大家充分了解哦，最好不傻，对不对？尊重主席啦，尊重主席啦。我是不要到最后，哦，然后大家好像照惯例，有些人是早，你看有哪一个院长提早四天送过来，为什么你只有提早一天？哦，反而引起我们之间的误会啦。那定一个时间，大家就也不会说太早，也不会太晚，那大家都觉得适当，有时间可以去处理，这样就好了，好了，好，好不好？好，院长，院长尽量就两天前，因为这个能源政策跨部会非常的广哦，包括经济部也有。那如果像譬如说经济部早一点准备好，就及早送过来，那最晚就是前两天。对了，他可以分部会嘛，陆续我们有一些部会比较复杂。那另外院长，我还是觉得今天规划的时间哦，因为当时私底下有做一些沟通，因为一般整天的质询哦，其实都有机会处理到6到7个小时。那因为能源，我们可以算一下，没关系，我们现在才算时间。我们来调整一下，就是说礼拜五我们就有一个国事论坛呐、啊，哦，到十点呐、啊，哦，那十点我们会有一个啊报告事项，大概一个小时啦，我们就把它不这一次啊，只要大家不杯葛哦，我们一个小时之内把它完成。那十点到十一点就报告事项，那十一点开始就可以执行了啊。那十一点到十二点是一点一个小时嘛，两点半到六，我们都一般都到六点嘛，好、哦，两点半到六点，三个半刚好四个半小时而已啦，好、哦，啊，除非啊，如果要延，好、哦，大家过去都说尽量不要在六点以后，啊，这个是特例啦，我们就延一个小时啦，五个大概。
哎、欸，你们讨论一下了哈，来。那院长，如果八号呢？如果像李总召讲的八号呢？啊，你不是越早越好，五月四号，啊，所以我们这个都是冲突啦。我们当然希望越早越好，因为之前也有讨论到五月十一号嘛，哈，之前柯总召、啊、你不同意嘛？对，因为我们希望五月十号之前，因为当时讨论是说尽量提早。是要跟你讨论过，你不，你十一号你不同意，哎、你现在在。柯总召，你不要急嘛，你现在我们在和谐的讨论事情。院长刚才才是说我们在和谐的讨论事情，不要还我们还没有开始到最重要，你就开始发脾气，这个不是解决事情的方法。好，那五月那十号讲给你。嘿是啦啊，当时是想五月十号之前，没关系，我们五月四号已经定了啦，我们就不要再改变时间，我们可以延了啊、哦。哎，好啦，我们来，我们这样子啦哈、哦，我们这样子啦啊、哦，而且十一点报告事项结束，我们要给院长做报告嘛，至少要二十分钟到三十分钟嘛，所以我们大概有四小时，说我们。一定会，一定。现在就是说，大家想讲多久啦，啊，才能够决定延到就刚才啊、本来我们的规划啦，哦，本来我们的规划是依啊、这个党团的席次比率，这个是都是照刚才柯总召讲的惯例啦，都是照席次比率啦，哦，那本来是民进党党团分配是 2.5 个小时，两个小时半。国民党党团是一个半小时，那亲民党是啊、半小时啊，国民那个民进那个时代也是半小时这样子的，本来这样子，那这样子就几个小时，这样子就将近五个小时哦。那五个小时加上三十分钟的报告，那就要晚上七点了哦，就到晚上七点哦，以这样的分配就到晚上七点哦。那顺序当然是交叉啦，哦，这个没有问题啦，轮流交叉啦，我们差不多是这样的，你看这样的这样的一个的比例以及时间安排哈，坦白讲也差不多是都是如此的。这先前三月三十号就私下有谈过，就定下来。那我们觉得，当然每个政党长都争取花一点时间，但是至少一个基本政党比例吧，都有留下来了嘛。因为每一个党团都关心，都换半小时嘛。好，一个政策，我们不然能够公平行事啊，本身就成功了。不会啊，那个按照政党比例的话，国民党，而且当时有跟民进党的何新淳委员有一个共识，就我们当时就是说，民进党少质询一点，因为执政党可能也不需要质询到 2.5 个小时，让一些出来。那我们可以有机会做一些充分的讨论。时间当然，因为你们现在希望就是说让院长。能够准大概六点左右离开嘛，那我们还是说民进党多一些时间，让其他在野党有机会、充分理性的去好好做一些论述跟讨论。好，来，刚才柯总要讲三月三十要有什么协商哈，这个至少我没有参加，我不太清楚有没有什么协商哈，那如果有的话也是你们自己去谈的哈，那院长召集的协商我想是比较正式的。所以我们的立场是这样，刚才我提的哈，是不是有可能就两大党各两个小时，然后我们两个跟亲民党各一个小时这样，然后半小时时间实在是太短了，好，半个小时时间实在是太短，那如果这样的话也是六个小时嘛，好，就是比原本的规划多一个小时这样，好，那我相信以赖院长的态度，他应该不会 care 这样多一个小时了哈，啊，不过当然这里面可能就请。民党可能就是少半个小时这样子，好，从这个角度来看，好，因为我们的立场是半个小时还太少，好啊，至于之前谁跟谁谈那个哈，这个我们不知道，我们也不承认。我们现在做五个小时就已经到七点了呢，如果六个小时就要到八点了。哎，好，你先讲，安尼啦，您2.5个小时，这个0.5哈，挂出来了，啊，15分。安尼，差远就对了。嘿啦嘿啦，啊，恁两点真久啦，啊，阮45分啦，安尼就解决了嘛。你的意思是，国民党党团加民进党党团两个小时，啊，你们45分钟这样子，是不是安尼？无啦，零点
五报出来的嘛。你若照本来的五，照本来五点钟，就是讲，即马洪金雄是讲，民进党变两点钟啦，国民党嘛是点半钟啦。啊，前面党是四点半钟啊，这我无意见。我们大概要两个小时啦。伊讲半，伊讲半半点钟是报给因两个党，所以因一个党变45分。所以你若民进党报半点钟出来是奖分15分。2.5 45 45。运动哦，反正你们得赞成这个能源政策嘛，啊，你都基本上你嘛赞成嘛，你就把时间释出来给我们国民党多半个小时而已嘛。这个哈、哦，这个是正常比例的质询啊。有时候我们可以让一下无所谓，但是这个是一个重大政策质询，至少是正常比例吧。我们人和你们怎么会一样的时间呢？看一下那个，我们有把它照起来，那是何新存当那一天。对，所以那天那天我没有参加，不知道。那天是2.5，就是这样的版本嘛，2.5、1.5、0.5嘛。那是张带了，但是何新存代表你。对啊，那是看你承不承认，不承认我们也认了。来进来，有几有些基础的嘛，我2.5钱，我2.5钱，按重视这比也立马占一些便宜嘛。这样说，因两个较少，对不？也政策哈，没猛政策是不是猛琐碎问题，也不是说来攻击用的。要政策常常会讲的话，半个钟头都讲完了。他说，啊，中央相对讲完了，也不是说我要讲两个钟头才讲得清楚了，对吧？那至少还保留哦，你等基本的时间了嘛。至于说你们要都是，是咱在讲的，就基本上是安尼嘛。怎么样，院长？我建议按照那个李总召刚才讲的方式，我们那一天稍微延一点，然后国民两党各两个小时，然后看时代力量跟亲民党看稍微去做一些延长。像现在是半个小时嘛，那是不是多45分钟？我们来加总计一下时间。那中午休息的时间，我们就不要休息那么长，是不是中午就2点就开始，还是怎么样？那我们12点多。稍微演一下，哎，燕秀，你每次你不是都说不要让议事人员太累，对不对？中午怎么到这个时候呢？又要一直争取这个是重大能源政策的讨论。那个李委员的意思就是讲，民进党能不能委屈一下两个小时，国民党两个小时，然后你们各自45分钟，啊呢？然后提早，咱中所拢卖变啦，哦，嘿，中所拢卖变。啊，你即卖恁老公，无啦，你要有民进党，伊足侪人要讲，伊嘛摆不平啦。我的意思是讲，民进党这个0.5拨出来，吼，时代力量甲亲民党嘛。啊，但是，哦，啊，即卖民进党剩2个小时，国民党1.5个小时，啊，国民党1.5个小时呐，无满意，2+1.5除以2嘛，啊，所以总数都不变嘛。啊，因加一点嘛，啊，恁搁减一点嘛，安尼看会使袂啦？好啦，嘛，我那为在其他话给五票，五票这个五票够了。1.45，1.45，这个已经是这个比例已经是很尊重小党、尊重国民党了。我们现在2个半钟头，国民党1.5个半钟头，这个比例也那都很尊重了。这个我们刚才都提惯例哈，其实我要提哈，也提醒行政院这边哈，林权院长8/15来报告的时候。我们跟亲民党是各1个小时啊，啊，那我的意思是说，我也不是说所谓尊重小党，就是说你大家都关心这个议题，这个政治要谈清楚，对啊，这个我不知道，我是看我们8/15的时候，我们是1个小时啊，啊，亲民党是1个小时啊，这样子的哈。院长，能源政策其实事关重大，那其实我觉得稍微延长一点也让国人好好的厘清嘛，因为既然院长都要来了，我们把这个问题好好处理。对啦，其实赖院长也不在乎多半个小时啦哈，我们能不能这样子的哈，国民党那2个小时，民进党2个小时，那你们45，你们40就多半个小时啦，那我们提早2点开始这样子啦，好不好？但这样也是要晚上7点才结束哦，哈、哦，好、哦，好不好？安尼好不？都讲和谐啦，好啦，和谐啦，哈、哦，和谐啦啊！这个报告事项哦，报那个报告事项大家都担待一下，不要杯葛啦，好不好？不要杯葛就顺利，然后就会提早哈、哦。那这样子就赶快签啦，那个执行顺序是轮流交叉啦，安尼好不？黄棍。啊，永明，这样可不可以？和谐的对了。
45，那一个小时变45，那其实我们两个如果再多就是完整的一个小时，不过就是半个小时而已，至少一点正常比例好不好？不是啦，林权815来的时候，我们也拿到一个小时啊，对不对？那我想赖院长也不会觉得说，好的啦，可以的啦。这个亲民党跟时代力量一个小时去质询有什么问题？没关系啦，就这样子啦。有没有？不是吧？啊，林权院长一个小时，啊，赖院长会担心这个吗？对不对？815的时候我们这样做，那这不是惯例吗？好了，可以啦，可以啦，可以啦，我们可以啦。麦哥，大家不饿就好啦，发表啦，都大家不要再打破了啦。好啦，好啦。哦，伊人加19，伊人差侪着，拢留你了，搁安拄好就好了，你等。哎，好啦，我买枪上好。好啦，来，我来宣布一下啦，好不啦？那你不要多，那干脆不要让院长来报告啊，对不对？这个社会上关心这个议题，这不是人数的问题。好啦，我们都已经有结论了，大家，大家就互相听得懂了。马民进党已经退很多了啦，已经让很多了啦，让很多了啦。真的，真的，民进党人数那么多。那么多人要讲，因为他们回去也被摆不平了。我们好不好？我们真的让很多的了啊！大家就互相一下了哈，好不好？我来念一下了啊。15分钟是一个小时到45，啊，这个事情真的有这么重要吗？对不对？啊，如果呢比较完整的，主要是完整的让大家来问，那请徐长昭就不用再提了。好。来报这个事情，我还是要提，815林权院长来的时候是一个小时啊，对不对？啊，赖院长会担心，会怕吗？我不相信啦。虽然赖院长担心怕无关，那是从基本党也互相的存在啦。已经留意很侪哦，按个讲，佫未使，到尾是安怎？这个如果按照政党比例啊。是民进党那么多的委员也都想上台表达一些意见啊、哦，他们内部也会摆不平啦、啊、哦。那如果照比例来讲，事实上民进党是退让蛮多的了，我们这一点哦。好、哦，那既然这个大家都朝这个方向，大家多数好、哦、是永明兄这边就好、哦，大家就能够接受了哈。哦好不好？我来念一下了啊、哦。这个第一案的决定事项啊、哦，定于5月4日星期五，邀请行政院院长列席，提出能源政策专案报告，并被质询。质询时间由民进党党团及国民党党团2小时，时代力量党团及亲民党党团各45分钟啊、进行。那么质询的顺序按民亲实国交叉轮流的方式，依律授权议事处办理。上述质询名单请于5月3日星期四中午12时前送交议事处会诊啊，然后御史视同放弃。我们希望，因为我们要排那个顺序嘛，所以要提早一天把名单给我们，好不好？院长，我提一个问题。来，你说。我们交叉轮流的方式，哈，就一个一个来。对，我知道，明那个顺序1、2、3、4。如果我们上一次总质询，假设上一次总质询是国民党先的话，那我觉得是每一次都要调。您了解我意思吗？因为这个牵涉到。有，我们这边有一个顺序。现在民亲实国，这一次是民亲实国。就是特定的专案质询的话。上一次是亲实国民，这一次是民亲实国。我们上一次如果有专案报告，我总质询归总质询，因为总质询本来就每一个会期总质询的顺序，每一次总质询有总质询的顺序嘛，哈。我们是不是应该看上一次？如果上个会期的总质专案报告，这个应该不会有特别的争议了，哈。没有特别争议，但那个顺序会影响到每一个政党质询的。是第一组还是第二组？如果上次，比如说八一总咨询，我们是交叉轮流，并不是两个小时是同一个时段，不是这样呢，是15分钟。我了解，所以大家都在一个小时就会轮流。我知道了，但是稍，我也轮流方式啊，那呢这一次是轮到民亲实国交叉轮流啊，民亲实国啦。815是国民亲实，燕秀，这个都叫轮啊，每一次都叫轮啊。我怎样就是稍微轮一下。再过来就亲实国民，
然后再过来是十国民亲，有轮过就对了，对啦，有轮过啦，都有，不会啦，都有啦，这边都有，都有，都有。联合咨询没安怎？啊，如果联合咨询就一次嘛，加三个加起来。嘛，无要紧啦。啊，我嘛，阮要轮，我嘛无得轮去啊。所以，哎，就一个伊唱唱几多分钟啊？以后啊，我一个就、啊、一个就通唱完啊。啊，这个哈、哦，这样子啦哈、哦，就是讲如果要像四十五分钟要再一次就一次，那他们就在后面前面让。要轮的先轮。那技术上的问题啊，大家不是今天新来的，哎，那都有管理的，好不好？我们这个规定还是要照规定来的，好，好不好？好，来，你这个把它写好，然后请大家签名。阿花，另外有一件事情哦，嘿，刚好我们朝野协商哦，我提出来哦，对，因为我们对这一点很有意见呐，因为你主持会议哈、哦，你用那个包裹来退回程序，我们统计有过两次，3月20号哈、哦。这个第九届第五会及第四次会议哈、哦，报告事项第七案跟188案及执行事项，你退回程序委员会哈、哦。来，肯定是东西在贴哟。拜中包，啊，我上一年再过几拜，哦，第13案跟137案，我是刚刚讲吼，以后卖安尼处理，啊，咱在家吼、哦，白纸黑字写下来。把这个哈、哦，这个我们没有，今天没有这个议题。对啦，问题就是。啊，但是哦，但是，啊，尽量卖那种，但是你们都杯葛，还要什么点名表决，还要重复表决，啊，大家都说不要这样子。如果你要退哪一案，不是？我你讲哦，是安尼啦。这个当然站在在野的立场，我们就是要提出啊，但这也不是我发明的啊。我你讲对。啊！你照议事程序，你都不行啊！我照议事程序以前就有惯例啊，以前就有啊。民党党员提出来的。我讲吼，你那边从安尼包裹吼，啊，你安尼以后，那你收回预算的几次包裹都好，那就够。啊，我跟你讲，以前第四届曾永权委员就有提出这样子，然后王院长也是处理啊。你这一定要做处理的啦。不，这一点哈，这一点今天不没有讨论这个。你不会再讲今天不提，因为这本来在朝野协商。好了，连刚刚也就要提出来的啊。专案来讨论啦，不要紧。你卖讲专案啦，那么今天是大家在家就是要说清楚、讲明白。所以讲明白，哪会给你？院长，我们加进去，你再加嘛。院长，我跟你讲哦，起码是新民意、新时代，甲过去的老，你搁甲提提来。第四届已经新的啊啦，第四届起码国会全面改选啊，第九届啊呢，第五届已经新的啊，全面改选。啊，你我你看，较早无录影，起码拢录影，录影录音。但是议事规则，不然你就改嘛。议事规则你们去改嘛。这个议事规则不。议事院长。就把它改成不能这个样子嘛，你们。议事规则其实议事规则写得很清楚，报告事项应该是逐案来去做处理，依次逐案来去做处理是写得非常清楚。这个过去的陋习跟惯例，如果是不对的，那当然我觉得我们现在要有所改进。我认为国民党在处理议事规则的时候，我们一定是详读的非常清楚，才会做这样的议事操作。好，我在处理这个案件也是想得非常清楚，我在处理哦。但是院长，那你要看你自己是不是按照议事规则在处理这件事情。大法官解释哦，院会是最高的权力机关，可以，所以我都有问。所以可不要遵守议事规则哦。所以像大法官有解释，而且有惯例。所以我们就依照惯例跟大法官的会议的解释，院会32号的解释，所以我要讲哦，这你们都可以回去看资料哦，因为我们立法院不是我来当院长才开始，以前已经有8届了，而且在过去甚至有更早的老委员的时代。哦，我也在里面当过2届的立委，那时候霸凌比现在是还严重几百倍啦，那个没有什么议事规则，那慢慢的进入议事规则，啊，这个又有惯例，哦，没有一个国会会因为少数而让这个国会没有办法进行，没绝对没有这样子，好，啊，所以我们都照议事规则来，哦，如果没有惯例，没有。议事规则没有惯例，我不会做。
啊，民进党提案我当然要处理，就是你国民党提案我也要处理。党锤，爱要搁赢，爱要搁处理这款的方式，我认为那个不通啦。站在吼整个民主的脚步吼再走吼，这不通的啦。不啊，这个就到议事规则来，不然要怎么做？谁来当主席？好，来来来。我讲以后你若卖安尼，咱该做些承诺，安尼阮就会使接受嘛。院长。院长，你不能按你不能，你要按照惯例，你就按照惯例；按照议事规则，就按照议事规则。如果我们现在是新国会要走回国会的中立，那就按照议事规则来走。那如果是这样讲，以前民进党在野做那些狗屁叨糟难看的事情，那难道我们现在所有在野党都要做同样的事情吗？我讲一下好不好？我讲讲者，先讲一下程序问题的。今天是讨论这个两个嘛，有关行政来报告以及相关法案嘛。但是我前回有讲啊，我前回有特别讲这吼，咱切切时间转干来吵的时间嘛不要紧吼，来今天就我这拢敷衍的啦，我跟你讲，你这拢敷衍，我讲这听袂落啦。我们是今天你们听我讲这，听什么听袂落？打滚啊！敷衍。恁讲院长爱来专案报告，阮就讲院长爱来专案报告，那有敷衍？拢足尊重恁的啦。即马讲新国，我讲是新国会啊，过去的国会会使讲有没有曾经发生过？讲啊，立法院没有办法运转。你们在前段时候弄了一万多个案子，然后现在都整个宴会到现在，所有的行动案，1000多个行动案，我们送了600多个，全部给你们退回，然后一样要表决。这个立法院根本没有运转啊，这个叫新国会吗？这个你们穷极无聊嘛，无交好好平交，但是从这出来干咪看的？这个叫新国会啊？当然我们民进党必须要让国会来正常运作吧。当然我们引用的所有的议事规则，我们当然有所反制嘛。啊，刚才才讲，哎，院长来做施政报告，你在报告事项里面一样一样表决，那院长施政报告怎么不能完成？那现在院长走了，一个这个是在昨天被人掐着走着、啊，他到这里报报告，不过人家乱嘛，占你发言台嘛。一再商量啊，一再商量，大概差不多就好了。你起码还是要审查法案，今天就是一样，第一天审查法案，你要用这一招，当然我们可以退回啊，那不然另外怎么运作？然后一事务你们这样有26个不去协商法案，你有你查来对吧？里面很多少民生法案，在搞到我们今天还在来朝野协商，大概想看嘛，立法有没有按照稳重，好好想不要紧，但是基本的。你跟国民党又按着冲，你们那个助理随便发明招，你们就跟着一样画葫芦，然后到立案让立案不能运作，我们有责任让立案好好处理。啊，您过去的，我过去用，唔把你布置出来。啊，伊都过去对迄个预算，我唔把你动的啦。迄个，我当时对主预算、国营事业预算叫，你去看，要特别预算该动的。你们霸占主席台哈，我讲上一届就霸占52次啊。我讲，我拢有甲你统计起来。那是马英九讲的，你怎对不对？马英九统计师傅。马英九，我跟你讲，这你去提52。我谁霸占主席台？我告诉你，上一届谁霸占就是马英九。因为马英九意识控制国民党所有党团成员，然后胡茂爱统计都统计，啊，什么时候 export 的按照，这是马英九霸占立委主席台。柯总召现在讲这个话，能听得下去吗？这个最高逻辑就是这样啊，只要听不下去，你听不懂。以前霸占五十二次国会一样不能够运转，国民党按照议事规则来去做一些议程上的表达。好了，我们柯总召现在你说你公正威胁，大家听为了国会直播今天主题要讨论这个，我改天我改后。这边又讲了几公三公三没嘛，讲没完啊，先回归我们今天朝野协商的主轴啦，这个、主题啦，新闻再重新调整了哈。我们也有党团提出说我们的议事规则要做一番的检讨，时代力量也一直还有那个亲民党也觉得议事规则要重新来检讨了啊。那我们真的早一天好好把议事规则来做一个检讨啦，好，有一个真的新的游戏规则，那检讨之后我们就依新的来，那没有的话我们当然是照以前的来，不然我要怎么当院长？赶紧改刷，够赶快写啊你！啊，还有哦，德武兄，我记得我们的预算的解冻，你说3个月内啊，如果没有解冻，你要负责3个月之后让它解冻，这也是您讲出来的话哦。我们在协调的协商的时候讲的哦，这个都有录音哦，把这有录音录，这个有，因为先读过哈，因为也先读过了哦，所以德武兄，
德武兄，有都有都有，你这个秘书长想过夜啦，这恁好朋友哈，哦哦，后来调出来了，调出来。院长，院长，院长，我建议了，解雇的部分。迄阵我要下内来底，你讲唔免下啦，啊，如果三个月哦超过，那我负责。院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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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刚才提，因为不在今天的协商的事项里面，但是我们非常理性的，我建议就是说解冻的部分也请。部会跟招委跟各朝野党团的主要的党鞭沟通，像有一些已经来跟我沟通过，那我也问了招委，那他们觉得可以，有一些我已经逐步的在做处理。好，我就我是那也让我们知道说有一些像是紧急，比如说跟马上防汛期要进来有关系的，也让我们知道有一些我们觉得不急的，那就报警；有些必须等能源政策讨论完再处理的。副秘书长非常理性，副秘书长就呵，请各部会哈。那个冻结案啊，请各部会跟提案人，提案人啊沟通一下啊，他们应该都会让他解冻，他们已经有一些案子开始解冻。好，那我们赶快签啊！哇，第一个案呢？等一下，我讲一句话，有关于解冻的问题哈，先把国民党讲叫部会要去拜访，今晚。我会，我们要要求去拜访，结果去拜访招委，拜访个别委员了，因为这个不是我们能够处理的，请代就是党，他们国民党党团指挥控制的，是啊，这几个端的哎，这不能指挥控制，我们才不会安尼处理。有的有。他只说要问李彦秀院长，院长，院长，我们赶快处理治安法好不好？这些都是我们今天讨论的事项。来，第二案哦，资通安全管理法草案哦。因为我们今天要协商到11点，11点之后我有这个宾客要接待啊。我提个诚信问题哈。好了，我们在有第一个治安法嘛，后面有几个是那个第二开始哦，选办法到第八的哈，这些持平的论在委员会审查都没有意见。那天国民党只是稍微题目就不大好了，就还出怪招把它全部拉下来。拉下下这。委员会都协商过，他都没有意见，是不是？那个柯总长，你这样讲不对哦。那一天包括那个有关于那个司法互助的案子，还有关税法，我们都有紧急的需求，我们都有一些处理。经过我们逐条讨论，都我们都有放哦。好了，彦秀，这三个谢谢。我是说，现在这后面几个案子里面要都是。林德福总招有签，你没签的啦，所以你应该签签的。有意见，我们摆在最后一案了。因为我也是按照我院长，我还是要表达，因为我也是按照议事规则来走。当然有紧急需求的，经过我们主要干部讨论，我们可以去做一些处理。能不能？啊，我问个熟客看麦，我个看一下。好了，我来讨论治安法。延秀第二跟第三哈，林德福总招已经签嘛啦，跟春丽要不要签啦？关税法，关税法那个把那关税法都过了。这一次的协商里面。很多都是没有争议的民生法案啊。那个选罢法的部分，我等一下上来，你们先讨论治安法，我应该是不会有太大的意见。好，選我讲一下啊。选罢法跟下水道法。不是，我再讲一个论啊。第二到第八啦。咱卖跳到第八好不好？柯总长，你来拢叫我按照程序来，我都要讨论迄个议事规则。你讲这个，对啊。我们还是按照今天讨论的事项来处理。这样子的啊，柯总召讲的，因为我们今天已经没有案子可以审了哦。他没共了。如果这里面能够有共识，一人空转的，哦，有共识就现在在讨论，不叫做空转哦。好，就让他赶快通过了哦，好不好？好，好，来，我们就进入治安的了，好了，好，来，来，您说 ，OK。啊，院长是这样哈，治安这个其实是出了委员会嘛，哈，还没有协商嘛，哈，好，那现在是院长，就是民党请院长来召集协商哈，那这以后是不是其他党团也可以这样做？啊，我没有反对今天这个协商哈，我只是说以后如果出了委员会还没有协商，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请院长来召集协商？我们只是询问这样哈。来，我讲一下话哈。那个徐永明，我总统交易部讲一点，但是这摆他算蛮精明的，也发现了。讲了，我听下落去啦，被搞成称赞哈。我听下落去啦。那个洪金也谈到这个问题啦。到底，朱委员会有意见超委协商的话，委员会要先协商啦。那今天这个委员会没有协商，因为招委在这里啊、哦。那个
在意，在意就这里这礼拜天马上排学长，那我们再让你先，你先学长，只要没有问题，大家签一签嘛。有问题再来这里好不好？安天宝，叫完来行了，你要先排协商，协商完了以后才拿到这边来了，所以不能跳过这个。院长，我这个询问的意思是说，我们也不反对今天先这边谈呐，不要啦，我啊，可是我只是说以后是不是可以这样做？不是，如果可以的话，你讲的是，你讲是丢了，那是那你是会使安尼吼，对，就方便了，对啦，无啦。对了，对了，那就拜托赵成熙来了哈，赵成熙。那这样，我再摆了。对，啊，好吧。那这样子，我们今天就这个案子就不协商了啊。好，委员会哈，让委员会中心主义还是能够落实啊。麦港案呢，每一个案子就拿到院会来。没有，这次可能没有输也输了。安尼好唔好？好。不是，因为我满宅阿公还没有一个月，他也没有。我们也蛮多案子，想请院长先协商。没了。好，那我们这个决议就请。委员会的招委蔡委蔡招委啊，就尽速啊，尽速的召集协商。好，那我们的案今天的协商就到此啊。不，阿彪个不然的，阿彪要够二三四五六七八。阿杜阿公，阿彪这案，阿彪有签吗？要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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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不。好，来。刚刚李彦秀跟曾明忠只签第二案而已。哦，二三四五六七啦。第二案已经签了，第二案签了。我也讲没有。蛮强蛮强啦，蛮强啦。这个我们都签过了，这是国民党拉下来的。那二三四五六七八都没有问题嘛？啊，就国民党而已啦。哎，得五，可以啦。到底不成功，这压掉。啊。这其实不用协商啊，这个是他们要签。这不是协商，这个是国民党。那个。全部拿给那个领导签一下，林总召。啊，你不想签，你这总召拢给这个。不签，不然的，不然，总共八案的，八案全部拿来了。你看签几案？那这无用，这总是，那这嘛就签几案啦，签几案啦？第二有啦，伊签啊，当全包啊，第二签啊啦，第三。李彦秀还没签啦。啊，李彦秀，不，李彦秀签第二案。总卡皮，总卡皮。我来第二案。没有一个完整的，没有一个完整的。来，不然拢杀来，不然拢杀来啊！八案啦，我新闻我说。委员会拢开去哦，哦，拜托了，你总召做个正经的好无？